生吞刀片、开水煮人、电钻钻头，这些看似神奇又危险的魔术，到底用了什么障眼法？这期视频就带大家揭穿这些年我们被骗过的魔术。灯泡一响，脑洞开讲。一、活体切割，表演人员躺进一个箱子里，留着脑袋和双脚在外面，有人拿着大刀直接把箱子横砍成两半，但表演者的头部和双脚依旧在动，看着让人震惊却又很好奇，为啥会这样？其实在表演之前，这个箱子的下半截里面藏着一个人，而箱子的中间是隔开的。表演人员躺进箱子的时候，箱子里的另一个人会把双脚伸出来，假装是表演人员的双脚，我们就是这样被骗的。二、人体悬浮，我们一般会看到魔术师让一个穿着长裙的女生躺在桌子上，接着就发生了神奇一幕，这个女生在魔术师的帮助下直接悬空了。难道魔术师他真的有魔力吗？实际上，如果我们仔细看的话，能够看出女生的长裙是落到地板上的，而这个作用是用来挡住桌子上的支架升降机关。所以说，女生并不是真的悬浮起来了，而是依靠着支架，这就是科技的力量啊！为了让魔术看起来更加真实，魔术师还会让女生穿过一个大圈。三、分身表演，还记得小时候过年的时候，经常能看到一个女生进入一个立起来的箱子里，然后魔术师会将箱子分成三段，朝左或朝右推，将女人的身体分为三段。神奇的是，女人还活着，刺激效果直接拉满。实际上，这个箱子分成三段之后，中间还是有一定缝隙的，只要女人的身体足够柔软，就可以钻到缝隙里，从而完成表演。接下来还有哪些神奇的魔术表演呢？揭秘9大魔术背后的惊天骗局。4. 手指点火，魔术师打了一个响指，然后他的手上就出现了火苗，还能够点燃纸巾，看着是炫酷又神奇。那他是怎么做到的呢？其实你只要取下火柴盒的鳞皮和火柴上面的火药，然后把它们抹在手指上，摩擦手指，或者是像魔术师那样炫酷的打一个响指，然后手上就会出现冒火的特效。5. 铅笔穿钱，魔术师拿着铅笔穿过一张100元的钞票，但是钱却不会被破损，这是为什么呢？其实这支笔是一个特殊的道具，在表演之前就已经被截成2段，再用磁铁贴上，穿过这张钞票时就能达到钞票不会破损的效果。6. 口吞利剑，魔术师将一把1米长的利剑从嘴巴吞下，甚至还能自由的伸缩，让我们感到非常的不可思议。实际上这个原理就和我们小时候玩的卷尺差不多，我们以为魔术师是把这把剑吞下去了，但这把剑就跟卷尺一样，一直在魔术师里的嘴里伸缩，只是看着那个架势我们喜欢脑补，才会觉得很可怕。不过也有真吞的啊，当年有一个魔术师表演了吞长柄雨伞，但不幸的是在表演过程中不小心打开了雨伞的机关，导致伞在肚子里被打开了，窒息而亡。自从这件事发生以后，再也没有魔术师敢表演这个生吞雨伞了。7. 电钻钻头，你会看到魔术师将电钻钻头猛着钻自己的头，配上他一脸痛苦的样子，让大家有一种身临其境的感觉哈。同时还会把钻头钻进鼻孔喉咙里，看着非常吓人。实际上这个钻头是没有开动开关的，你听到的电钻声是额外放出来的，而电钻没有钻进喉咙，这一切都是我们的心理作用。接下来这个魔术表演你绝对想不到，9大危险魔术揭秘，原来我们被骗了这么多年。8. 生吞刀片，这是在英国的达人秀上日本魔术师丹波表演的一项绝技。只见他一开始让一名志愿者上台，将一张白纸给割掉，来证明这张白纸非常的锋利。他直接吞下了这把刀片，在观众震惊下展示自己空掉的口腔。接下来还有更刺激的，他直接吞下一大把刀片，然后喝了一杯绿色饮料，又吃下一团红绳。神奇的一幕发生了，他从口中扯出串着刀片的红绳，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呢？可以暂停视频，自己先猜一猜，在评论区留言。我们开始揭秘，实际上一开始魔术师准备的刀片它就是钝的，在放进嘴巴的时候，他把刀片藏到了靠近脸颊的部位，而在喝下绿色饮料时就已经把刀片吐了出来。最后红绳拉出来的刀片其实一开始就被藏在上唇部分，你猜对了吗？9. 开水煮人，魔术师会先脱掉鞋子外套，然后把裤腿挽起来，证明自己没有带任何的防护。然后他走进一个装着100度开水的桶里，大家还看到桶下一直在烧着火，温度随之越升越高，沸腾的水看起来让人害怕。搭配着魔术师痛苦挣扎的表情，大家心都被提起来了。
但神奇的是，魔术师从里面完好无损的给出来了。其实这个桶的构造很特别，可以阻挡住底部熊熊烈火的燃烧，不会让水温变热，同时还能模仿出沸腾的水花。所以说，魔术师的演技其实非常重要。对此，你有什么想说的？又有什么独到的见解呢？欢迎留言与大家一起讨论。人类能丧心病狂到什么地步？为了能够吃到更多的鹅肝，人类活体培养出了超大脂肪肝的短命鹅。为了延长生命，人类制造出了奇怪的双头狗。这些被人为改造后的动物，你都见过吗？灯泡一响，脑洞开讲。一、脂肪鹅。这里的鹅长出的鹅肝比寻常的鹅肝口感要更加顺滑，是法国餐厅上一道价值昂贵的食物，但喂养过程却让人头皮发麻。贪婪的人类为了得到更大尺寸、色泽更好的鹅肝，专门制定了一套残忍的饲养流程。一开始，刚刚出生的小鹅可以自由地在室外长大，但3个月以后，鹅会被关在一个狭小的笼子里，转身都不行，只能露出一个脑袋在外面，等待喂食。这种人工喂食是用一根20-30厘米的管子直接塞进鹅的胃里，把大量的饲料灌进去，一天几次根本消化不了，硬生生的把肝给撑大，而鹅的嘴也因为严重发炎而溃烂。这样的鹅一生都是悲惨的，每天生活在痛苦中，生不如死。而1个月的暴饮暴食之后，比寻常鹅肝大几十倍的脂肪肝就形成了，而这个时候鹅的死期也就到了。2、折耳猫。如同它的名字一样，它的耳朵是折起来的，搭上圆圆的脑袋，看起来很是可爱，但这种可爱却建立在它的痛苦之上。折耳其实是一种缺陷，它是由染色基因突变导致的。这个基因突变其实会影响全身软骨的发育，也就是软骨病。这种病发作时特别痛苦，就像是人痛风一样，无法站立，无法呼吸，并且目前无法医治，只能靠药物来缓解。如果忽视对猫咪带来的这种后果，一味的选择养折耳猫，商家会嗅到商机，从而培育出更多折耳猫，这对折耳猫来说也非常残忍。接下来说的这个更可怕，你见过这8大最可怕的人造动物吗？3、双头狗。这是比人猿杂交还要恐怖的实验，具体是用一只狗头人工缝合到另一只狗身上，看着让人不寒而栗。苏联生物学家弗拉基米尔·德米科霍夫为了研究人类的心脏移植以及其他器官的移植，开始了对小狗进行移头实验。实验是成功的，但没过几天，这2只原本健康活泼的狗子都因为这场实验而死。后续弗拉基米尔还进行了多次的双头狗实验，存活时间最长的一只双头狗整整活了29天。而这个实验后续也成功促进了世界上第一例人类心脏移植手术的成功。当时有很多人批评弗拉基米尔的行为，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4、斑驴。这是由斑马和驴杂交的后代，看起来就像是马背上长了纹路，是属于同一基因组的2种不同动物杂交而成。斑驴不能生育，因为它们的染色体数量为奇数，不能繁殖，而一些商家为了有血统赚到更多的钱，将这些原本在野外自由自在生活的斑驴关进人类的动物园里，作为旅游景点进行饲养。5、杂交鳄鱼。这只杂交鳄鱼是由咸水鳄和暹罗鳄杂交而成的。咸水鳄大约长6米，重1075公斤，是世界上现存最大的爬行动物。相比之下，这暹罗鳄要小得多，最大体重也才350公斤，长4米。但当2者杂交成为暹罗咸水鳄时，就可能长成一种巨大的动物，长约6米，重约1089公斤。这个体态看起来非常变态，因此这种杂交鳄鱼也很危险。后面还有更颠覆你3观的。你知道8种看了让人头皮发麻的人造动物吗？6、吉丹丹犬。这是由世界上最小的犬种吉娃娃和世界上最大的犬种大丹犬杂交而成的后代，体型是吉娃娃的2倍，但相比较大丹犬来说还是很小，所以说吉丹丹犬非常罕见，所以很昂贵。2者体型相差巨大，根本很难交配，所以说真正的杂交品种都是通过人工受精和剖腹产得到的，存在着一些基因的缺陷。7、长毛猪。我们常见的猪都是粉色的，毛发很少，而这浑身长着长毛，看起来像一只绵羊的猪。为了提高猪的品质，1833年匈牙利人将野猪和家猪进行匹配，成了这种长着长毛的猪。长毛猪的合群性强，也不挑食，而且比一般的家猪更不容易生病，肉质也好很多，所以在匈牙利大部分地区喂养的都是长毛猪。8、鲸豚兽。
这是一种极为罕见的鲸类动物杂交种，由雌性普通宽吻海豚和雄性假虎鲸交配而成。肤色和体型都在鲸鱼和海豚之间，看起来非常神奇啊。2011年，辽宁省抚顺市某海洋馆诞生了一只鲸豚兽，是由一只雄性花鲸和一只雌性宽吻海豚交配而成，但产下之后就不幸夭折了。海洋馆的相关负责人也说道，想把它制作成标本来研究证明它到底是不是鲸豚兽。全世界唯一一只幸存下来的鲸豚兽生下的3只幼崽，最后剩下1只一起被圈养在公园里，每天都要训练和表演。有些人认为人类杂交不同的生物，这种做法简直残忍，但也有一些人认为这是为了科学研究，通过这些杂交实验得到的结果很可能有助于未来的科学发展。对此你有什么想说的，又有什么独到的见解呢？欢迎留言与大家一起讨论。你知道如果一个人坚持1年不洗手，手会变成什么样吗？看完这期视频可能会改变你的生活习惯。开始挑战之前，先要说明，不洗手时还是可以洗澡、游泳以及接触水的，只是不会特意的进行手部的清洁。这是你坚持不洗手的第1天，你感觉非常不习惯，特别是上厕所之后，其实这个时候你的手上细菌已经达到了几百万的数量，但挑战才刚刚开始。接下来会有什么变化呢？灯泡一响，脑洞开讲。这是你坚持不洗手的第7天。如果你留了长指甲的话，化妆残留物和油污都会聚集在指甲缝里，手指缝变黑，手上也开始有一股味道，你开始不好意思和别人握手了。这是你坚持不洗手的第15天，你发现你的眼睛是不是发痒刺痛？这时因为你时常会用手揉搓眼睛，尽管接触的面积很小，但也有足够造成污染了，导致眼睛发痒。而角膜炎、结膜炎是一种高度传染性的眼部感染，会导致眼睛出现红眼，甚至出现视力模糊、眼睛发痒灼热的情况。这是你坚持不洗手的第1个月，你的肠胃开始出现了问题，不停地拉肚子。这是因为长时间的不洗手，手上积累的细菌会成为沙门氏菌、大肠杆菌的来源。当手触摸嘴巴、鼻子甚至眼睛时，很容易造成感染，引起腹泻。这是你坚持不洗手的第3个月，你的手上因为灰尘、细菌、油渍等污染物的影响，已经有了一层厚厚的油膜。吃东西的时候最好戴上手套，不然很可能因为细菌感染而患病。接下来变化更可怕。假如你坚持365天不洗手，身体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这是你坚持不洗手的半年，你开始发现面部的皮肤变得敏感刺痛，甚至发红发痒。这是因为长期不洗手导致细菌繁殖，当手接触脸时会造成面部皮肤的感染。这是你坚持不洗手的1年，你整个人已经成了行走的细菌传染源，并且每隔20到30分钟，你手上的细菌会翻1倍，不仅影响自己的身体健康，还给别人带来了病毒。曾经就有一位美国的老师，为了让学生们认识到洗手的重要性，开始和学生们做一个有关细菌方面的实验。他们准备了一个面包，切块，然后让学生在上面摸一下，再把面包封起来。1个月以后，他们看到这片面包出现了不同程度的变黑和发霉，特别是摸过手机和电脑的，只有洗了手以后摸的面包和正常面包看起来区别不大。从这里你就能看出，要是这些细菌进入我们的体内，该有多可怕呀！科罗拉多大学的一项研究表明，我们的手上大约有3200个细菌，但是如果一双没有洗过的手，细菌会达到80多万，同时细菌的种类也达到了150多种。每次上厕所之后，手上的细菌会以成倍的速度增加，其中有一部分是通过冲厕所时微生物可以在空气中飞行2米造成的。这些细菌也会通过你没洗的手而转移到你吃进去的食物里，导致你腹泻的概率会增加30%，像流感这样的呼吸道感染风险也会增加20%。而根据相关的统计来看，大约有69%的男性和35%的女性在上完公厕之后都没有洗手，有93%的人在咳嗽或者打喷嚏之后也没有及时洗手。日常洗手是很重要的。看完这个视频，你会怎么做呢？接下来说一个大家感兴趣的事情。这个女人一度成为了美国人的噩梦，她是玛丽梅伦，因为不洗手而传播了52例病毒，其中有8人死亡，被间接传染的更是不计其数。当时总共有1万多人因此死亡。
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事情还要从玛丽去给富豪当女佣说起。当时当女佣的薪水很低，幸运的是她被分配到富豪厨师身边打工，成为了富豪的厨师。但玛丽当厨师后不久，这个富豪就出现了伤寒的现象，玛丽只好换一个餐馆来工作。但很快她就被辞退了，因为老板发现她竟然不洗手。在1899年到1906年期间，她换了7次工作，直到她去了纽约银行家华伦家当厨师。华伦家总共有11个人，很快有6个人感染了伤寒。华伦发现不对劲儿，立马联系了伤寒专家。伤寒专家需要玛丽的血液和粪便时，遭到了玛丽的拒绝。玛丽认为自己很健康，华伦只好联系了武警。经检查，果然在玛丽的粪便内携带了大量的伤寒杆菌。伤寒杆菌就是造成伤寒病的病原体，主要是通过粪便和口腔来传播，感染能力很强。人感染之后，主要症状就是高烧、腹泻，甚至死亡。一般情况下，感染这种细菌的人会很快发病，但是玛丽是无症状感染者，她依然具有传染性。当时政府不建议她继续做厨师，但玛丽却还是偷偷进入一家妇产医院当厨师。没多久，这个医院也爆发了伤寒病，还有25人感染，2人死亡。于是政府打算带她去孤岛，直到她体内的病毒消失。但不管科学家用什么方法，都无法消灭她体内的病毒，直到她被关入孤岛27年以后离世了。对此你有什么想说的，又有什么独到的见解呢？欢迎留言与大家一起讨论。一颗人头竟然能活15年，双胞胎缝合成连体婴儿，世界上最恐怖的人体实验有哪些？第一名，人头续命实验。医学博士杜鲁门为了让妻子活下来，竟然将他的头给切下来了。1989年，杜鲁门发现妻子已经是癌症晚期，癌细胞已经扩散到头部以下的整个身体，最多只能再活2周。杜鲁门伤心的同时，也想出了一个变态的实验。灯泡一响，脑洞开讲。这个实验是将妻子的头部与满是癌细胞的身体分离，然后想办法让妻子仅靠一个头活下来。这一想法简直是天方夜谭，但杜鲁门真的研制出了一种构造复杂、用来维持脑部生命的系统。在长达6小时的手术之后，杜鲁门成功的让机器源源不断的为妻子的脑部提供水、血液和氧气，让他的妻子活着。同时，他还专门制作了一个对讲机，来让妻子与外界交流。这让妻子很感激，还能活在这个世界上。15年后，妻子去世，但外界对杜鲁门的做法产生了不少的争议。第二名，人猿杂交实验。人类与猩猩的结合会不会成为一个全新的物种呢？1930年，生殖学家伊万诺夫开始了一个疯狂的实验，用人工受精的方式注射给雌性黑猩猩，但黑猩猩的身体并没有出现什么变化。于是他找了5名年轻漂亮的女志愿者，等他们签完协议之后，唯一的雄性黑猩猩竟然意外死了。而接着苏联科学界发生动荡，他不幸入狱，出狱后离开了人世。那这个实验还会继续吗？答案是不会。人和动物之间存在着生殖隔离，而且科学是辅助人类走向未来的美好工作，并不是诞生出许多违背时代发展的畸形产物。我们应该严格把守好道德的底线。接下来这个实验更加的变态，把女孩的胳膊切掉，移植到不同男性身上，观察他们的身体反应，这是惨绝人寰的人体实验。第3名，斯德拉斯集中营。这种怪异的操作发生在斯德拉斯集中营，而这位女孩也因为高烧不退和伤口感染而被注射剧毒死亡。但这还不是集中营最恐怖的场景，还有些人活着被割开肚皮挤压肠道，来模拟德军在战场上的受伤情况，从而研究出治疗方案。第4名，纳粹实验。这个实验是把一对双胞胎缝合成连体婴儿，切除他们身体一部分骨骼和皮肤，然后缝合连接在一起，这是纳粹残忍的实验之一。为了研究双胞胎在遗传和优生上的不同，约瑟夫·门格尔医生甚至在1500对双胞胎身上进行了不同的实验，但这些双胞胎最终只有200多人活了下来。第5名，野兽实验。这是对22名孤儿进行的一项说话实验。爱荷华州的大学教授温德尔·约翰逊对22名孤儿其中一半的孩子鼓励和称赞他们说话很流畅，但对另一半的孩子会说一些否定的话，并且还会在他们说话的过程中进行挖苦，还不停地说他们是结巴。而这一实验让很多原本有正常语言能力的孩子，因为不断地遭受否定之后，心理受到了一定程度的伤害。有一些孩子甚至一生都摆脱不了好好说话的阴影。第6名，朝鲜实验。这是发生在朝鲜女囚身上的实验。先会挑选50名健康的女囚，强迫她们吃下带有毒性的白菜，如果不吃就意味着家人会遭到报复。但吃下去之后，这些女囚在20分钟内全部因吐血和肛门出血而亡。
接下来实验更加恐怖，把手冰冻再敲碎，把人变成怪物，这些实验残忍到让你怀疑人生。第7名731部队，这是把人的手臂放到制冷剂内，在温度下降的零下200摄氏度，几分钟之后再抽出双手，然后直接拿木棍敲击结满冰霜的手臂，敲下去的那一刻，手臂也支离破碎了。这是1941年日本军队假借医学研究的名义，在中国对中国人进行的生化研究，这也是731部队惨无人道的实验之一。第8名芥子气毒气实验，这是直接在人体身上进行芥子毒气实验，实验分为3种，第一种是直接把毒液滴在人的皮肤上，第二种是在战场演习中直接现场释放毒气，第3种最为残忍，士兵会被关在密封的舱内，然后再往密封舱内释放出大量的芥子毒气，士兵们吸入之后头疼欲裂，没过多久就倒地不起。这是2战期间美国骗圣何塞岛进行的芥子毒气实验，会导致人体皮肤水肿红斑，甚至能破坏人的 DNA， 有些人还因此患上了哮喘病和皮肤癌。第9名斯坦福监禁实验，这是让在校大学生扮演监狱守卫和囚犯的角色，然后在规定的范围内模拟监狱里的生活。为了研究人类对被囚禁状态的心理反应，斯坦福大学教授开始进行这个实验，但扮演的学生很快超出了规定的实验范畴，有大概1/3扮演守卫的大学生被判定为有暴力倾向，而扮演囚犯的实验对象也受到了不同程度的心理创伤。最终，斯坦福大学教授因为担心实验走向无法预估的方向，而提前终止了整个实验。对此，你有什么想说的，又有什么独到的见解呢？欢迎留言与大家一起讨论。眼前你看到的不是外星人，而是一个1岁大的婴儿，他每天睁开眼就是嚎啕大哭，看着真的是太可怜了。他的大脑为什么这么大呢？灯泡一响，脑洞开讲。这个婴儿得的是脑水肿，是一种脑内水分增加，从而导致脑内的容积变大的疾病，多发于颅内或者全身性疾病引起的脑组织损害的人群。所以说你也可以看到这个婴儿的头部是透明的，他的大脑内部已经完全被积水覆盖了，这给婴儿带来的痛苦很大，导致他每次醒来都是哭。婴儿的母亲会拿凉水擦拭婴儿的头部，但效果不好，婴儿还是不断的啼哭。母亲看在眼里，疼在心里，并不是不给孩子治疗，而是这个孩子出生时还是一个正常可爱的孩子，但随着他的脑袋不断变大，母亲也带着他去附近的医院检查，但当地的医疗水平和家里的经济条件都没能让孩子得到更好的治疗。同时，父亲也因为承受了这高昂的医药费，打算扔掉孩子。母亲不忍心，和丈夫吵了一架，最后连着孩子被丈夫狠心地赶出家门，母亲只好带着孩子去了姐姐家。尽管在姐姐家里，孩子得到了很好的照顾，但他依然没法吃东西，哭得撕心裂肺的，而母亲只能用辅助仪器来喂孩子吃的。母亲的姐姐看不下去了，变卖家里所有东西，带着孩子去当地最好的医院，但医生告诉他们来得太晚了，就算要治疗也得是天价的费用。听到这个消息，母亲心如刀割，思考了一晚上，还是带着孩子回家了。有网友说，这个母亲就是在折磨孩子，对孩子的不舍其实也是自私啊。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接下来说的这个大头女孩更让人心疼。世界上脑袋最大的女孩，这个大头怪婴叫露娜。让人不敢置信的是，她的头围已经达到了158厘米，比正常人的脑袋还要大3倍，而她的脑袋还在不断的继续变大。皮肤被拉扯，导致眼睛也被硬撑到了额头，完全不能闭上。睡觉的时候，露娜也是睁着眼睛，到现在嘴巴也合不上了。如今露娜4岁了，还是不能下床走路，只能活动一下手臂。偶尔父母会抱着她去散散步，但是也会拿着毛巾包着她的头，防止吹风感冒，还要避免村民抢走露娜。在村民看来，露娜就是一个怪物，但父母亲却丝毫没有放弃露娜。同时对露娜这个孩子感到非常的愧疚，因为露娜的母亲在怀孕时没有进行产检，同时她还在垃圾场工作，导致露娜一出生就患有脑积水。脑积水是一种很常见的出生缺陷，每500个出生的婴儿里有1个患有脑积水，比唐氏综合症或者是耳聋更为常见。而且脑积水也不是单一的病，婴儿在发育过程中出现的结构或者功能的异常，从而形成脑积水。出生的几个星期里，脑袋会有明显的增大，前额也会跟着一起扩大和膨胀，与身体的生长比例严重失调等症状，这也是为啥露娜的脑袋变成这样的原因了。
对此，露娜的父亲跑遍了附近的医院，但都说治不好，加上检查治疗的费用很高，夫妻俩只能借钱，但村民却认为露娜是不好的象征，甚至希望他们搬出村子。就在夫妻俩走投无路时，当地的电视台听说了这件事儿，赶来采访。随着纪录片的播出，露娜一家得到了捐款，希望她能够被治疗，然后健康快乐的活在这个世界上。接下来说一个大家关心的事儿哈，一款奶粉竟然让30万儿童变成大头娃娃，三鹿奶粉到底有多可怕？截止三鹿奶粉事件已经过去了15年，据说三鹿奶粉董事长田文华将会在2025年出狱，这让当年受到伤害的家属们痛心不已啊！事件还要从2008年说起，当时甘肃省有59位婴儿因患有肾结石被送去医院。后来经过核查，罪魁祸首便是三鹿奶粉中的三聚氰胺。三聚氰胺是一种微溶于水的有机化合物，几乎没有味道，对身体有害，不可以用来加工食品或者充当食品添加剂。那为什么三鹿奶粉会加呢？因为当时评判一款奶粉的好坏，主要是以蛋白质的含量来区分，蛋白质含量越高，代表奶粉品质越好，加上检测技术不完善，所以说三聚氰胺在当时很容易被认为是蛋白质。最重要的是，三聚氰胺的价格十分低廉，因此三鹿集团为了赚钱，毫无底线的让毒奶粉流入市场。如果是成年人不小心喝下去，可以喝大量的水来把毒素排出体外，但婴幼儿能喝下的水就有限，所以说没法排出三聚氰胺，会导致堵塞肾小管，导致肾结石，变成可怕的大头娃娃，甚至智力受损，从此生活不能自理。1999年出生的小林在出生以后不久就喝三鹿奶粉，到了2008年发现身上患有严重的肾结石，在他18岁时因为肾结石情况加重，最终导致医治无效死亡了。案发以后，尽管三鹿的董事长田文华进了监狱，一部分的市场检查人员也受到处分，但这并不能抵消三鹿奶粉给30万孩童及家庭带来的伤害啊！对此你有什么想说的，又有什么独到的见解呢？欢迎留言与大家一起讨论。如果一个人坚持1个月每天喝一杯柠檬水会怎么样？有人说喝柠檬水不仅可以养生，还能有效帮助减肥，但也有人说柠檬水不仅不能减肥，喝了还变得更黑了。对此你感到好奇，便开始了每天喝一杯柠檬水的挑战。规定时间为1个月，那么1个月后你将会成功减重，还是会越变越黑呢？灯泡一响，脑洞开讲。这是你坚持每天喝柠檬水的第一天，你早上醒来去超市买了新鲜的柠檬，准备好放进杯子里冲泡。你喝下去，酸涩的口感让你经常吃甜的东西的你非常不习惯，但你还是喝完了。这是你坚持每天喝柠檬水的第3天，你觉得嘴巴里好像变干净了，之前困扰你的口臭问题在喝了几天的柠檬水之后发生了有效的改变。这是你坚持每天喝柠檬水的第7天，你发现你早上喝完柠檬水之后，整个人都会精神很多，而头发也没那么油了，发丝顺滑，头发蓬松，显得整个人都很有气质。这是因为你买了一些柠檬，每次做完以后还会剩一些，你便把剩下的柠檬挤成汁，然后用来冲头发。根据相关数据表明，柠檬水确实可以帮助那些头皮油脂分泌旺盛的人减少油脂的分泌，保证头皮的干净清爽，这样也有助于头发吸收营养。这是你坚持每天喝柠檬水的第10天，你没了便秘的烦恼，上厕所变得规律又顺畅，这让你整个人都轻松了很多。这是因为柠檬水有利于促进肠胃的消化，加速人的新陈代谢，排走体内多余的毒素。美国癌症学会更是建议大家用热水冲柠檬水，这样的话会刺激大肠的蠕动。接下来还有什么变化呢？假如你坚持30天，每天喝一杯柠檬水，身体会有什么变化？这是你坚持每天喝柠檬水的半个月，你早上起来照镜子，发现自己的皮肤好了不少，摸起来是光滑细腻。有专家说，如果在晚上临睡前1个小时喝柠檬水的话，效果会更好，因为晚上是身体自行吸收的阶段，第2天会更明显的看到自己的皮肤状态。但是如果是胃不好的人，最好不要在这个时间段喝柠檬水，可以在晚上吃完饭1小时后喝，加上适量的蜂蜜的话，效果会更好。这是因为你每天坚持喝柠檬水的第1个月，你感觉自己的体重确实减轻了，但并没有减轻多少。因为早上起来喝了1杯柠檬水，柠檬水会刺激你的肠胃，从而让你感到很饥饿，吃早餐也更香了。这也让你1天3餐变得比较规律。喝柠檬水好处多多，但在吃的时候要注意以下3点：一、不要空腹喝，因为柠檬里面含有柠檬酸，存在多种的酸性物质。如果你空腹喝的话，很容易刺激胃酸分泌过多，从而引起胃部的问题，特别是一些人本身就存在胃病，需要特别注意。
2. 不要用热水泡。一个是口感问题，因为热水泡的柠檬水相对来说喝起来会更酸一点，而且特别是刚烧出来的热水，最好不要直接泡，会很容易导致破坏柠檬中的营养元素。一般来说，用60摄氏度的温热水冲泡柠檬水是最佳的。3. 不要喝一整天。这里的不要喝一整天，不是说让喝一整天的柠檬水，而是不要把泡好的柠檬水放在容器里1天才喝完，因为柠檬中含有的维生素 C 尽管抗氧化，但还是相对容易被氧化，泡的时间太长了，就导致柠檬没啥营养了。一般来说呢，在泡柠檬水之后半小时到1小时之内把它喝完。那问题来了，柠檬水真的能美白吗？有网友说，柠檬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可以减少黑色素的生成，这样就可以变白。实际上并不是这样。从柠檬的维生素 C 含量来分析，100克的柠檬当中含有维生素 C 的只有22毫克，而在100克的猕猴桃中含有维生素 C 的有62毫克，简直是柠檬的3倍。而青椒和辣椒的维生素含量更高，每100克里含有242.5毫克，是不是很不可思议呢？柠檬本身的含量就很少了，更何况是泡进水里的含量，而且这些含量还得经过消化系统的考验，最终产生的美白效果可能很小，可能还不如在水果沙拉里放点青椒效果好呢。因此柠檬水确实有美白的效果，但可能性并不是很大。如果你坚持每天都喝的话，可能会明显一些。但需要注意的是，柠檬水大多比较酸，而喝太多的柠檬水很容易对牙齿造成一定的伤害，同时刺激消化系统，消化加快，那么就会产生很强烈的饥饿感。所以说最好将每天的柠檬水控制在1000毫升以内，最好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来，不要盲目跟风，别人适合的却不一定适合你。如果实在不确定，可以咨询相关的专业人员。也有人说喝柠檬水更容易变黑，这是真的吗？答案当然是假的。柠檬里含有香豆素，是众所周知的光敏性食物，而香豆素这种光敏性的成分一旦长时间接触紫外线，很容易增加色素沉着。但一颗柠檬只含有香豆素 0.06 毫克，而要靠吃柠檬产生这种光敏效果，可能需要300克柠檬。所以说这种说法也是不科学的。对此你有什么想说的，又有什么独到的见解呢？欢迎留言与大家一起讨论。